一只刚出生不久的狗狗被抛弃在路边，无助又无力地躺在地上，看得令人非常心痛。狗狗为什么会被抛弃？它又有怎么样悲惨的故事？在故事开始之前，希望朋友们帮忙长按下点赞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原来狗狗的前腿已经受伤，可能是这个原因才被主人给抛弃。一位好心人在路边发现了它，对小家伙进行了救助。饥饿虚弱笼罩着小狗，在悲伤地叫着。处于恐惧和绝望的小家伙，他已经自己度过了漫长的痛苦，但他也是幸运的，遇到了好心小伙。好心人带他去给医生治疗，这个可怜的小家伙皮毛全都是跳蚤和泥土，医生也是对小家伙的腿进行了细心的检查。幸运的是，小家伙的脚并没有完全骨折，还会有机会康复的。医生也是慢慢的给小家伙进行按摩，想试着让他站起来，但小家伙完全站不起来。一番治疗后，好心小伙便把小家伙带回了家，小家伙也是无数次在痛苦的尖叫着。好心男子也是细心的给小家伙清理干净身体，刚开始也是有点怕水，不过很快他也适应了，慢慢的给小家伙擦干身子。此时的小家伙也是非常的坚强，从未停止过再次去尝试站起来，尽管一次又一次的失败，看得很可怜。男子的家人细心的照顾着小家伙，他也得到久违的关爱，开心的吃着食物。但他的治疗才刚刚开始，还没能站得稳，男子的家人对小家伙进行按摩和帮助他锻炼，锻炼也是给小家伙治疗的一部分。他也很坚强，每天都尝试去站起来，虽然还不能站不稳，经过男子两周的照顾下，小家伙的伤也好多的，也能慢慢的走路了。此时的小家伙也有了一个家，对男子们也非常的依赖，尽情的撒娇，满满的幸福感。看到这美好的结局，忍不住给小伙点个赞。您的每一个爱心的举动都给世界带来希望和美丽，让我们的爱心充满整个世界。今天的视频结束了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希望能帮忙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让爱能传递。有什么想法可以留言哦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